数网友留言想看成都，今天我来了。我自关山点酒，清秋节如后，更有飞絮捉雨风雨马。走，先去看看限量版的动物。他浑身滚圆，珍珠双眼，最爱熬夜，一脸蒙圈，江湖人称胖达，胖了才能发达。到哪儿了你啊？哎，虎哥，在这儿呢。又变美了。这就是宽窄巷子，走，带你去逛逛。好嘞。青砖墙，高门楼，四合院，龙溪水，浓浓的成都味道。熊猫邮局寄予远方思念，掏个耳朵，巴士赛过深陷。其实我最喜欢的还是你们川剧的变脸，好看。难道我不好看吗？哎，这女孩子变脸怎么比翻书还快啊？江母，虎哥，你那两个小老弟已经等你多时了。哪个小老弟啊？看美女。哎呦，差点忘了，赶紧走。Hello， 司令你好，我是子健，我才是司令。这也太像了吧？这什么地方啊？这是太古里，网红地标，美女如云。难怪叫天府之国呀。是呀。成都也被称为世界美食之都，真的假的？据说啊，老外来中国想花一个月吃遍中国美食，结果啊，在成都就吃了一年的串串。哇，川菜啊！对呀、啊，夫妻肺片、回锅肉、宫保鸡丁，连这个汤圆啊都是熊猫的。这麻婆豆腐才是川菜里的钢鼎之作，尝尝。嗯，哎。这怎么回事啊？都是辣的，把那个厨师叫过来，有没有考虑过外地人的感受啊？哎呦，护工，要不要给你缓一份哦？不，再来一份，好的。来，给虎哥来一碗成都快乐水。嗯，口感晶莹又剔透，一勺一勺吃不够，甩锅吃了能降火。那美女吃了嘞？美女吃了会变瘦。来来来来来。虎哥，嗯，货到了，确定吗？确定，走。